好，因为战术台风不断的朝台湾逼近，特别是东部跟南部首当其冲。今天上午东台湾的天气依旧还不错，不过沿海的渔船也陆续回港，像是很多渔民也赶快抓紧时间加固缆绳还有船具进行防台作业。另外在宜兰花莲的赏金船也从今天下半天开始已经停航，龟山岛更在中午12点后封闭，业者无奈受到疫情还有台风的影响，这个星期游客数真的减少很多。风台不能出去了嘛，哈，有人做防台。业者站在船顶仔细检查船身每个角落，同时等待其他船只陆续回港做防台准备。来扫完就来这边。量体温、喷酒精，游客依序搭上赏金船，就怕晚了一步错过最后一班，因为中午12点之后龟山岛就要封闭。刚好现在也是在疫情期间，所以游客量并没有那么大哈。不过我们对于安全起见，我们还是先做停航的预备动作了。面对灿树台风逼近，周五下午开始宜兰花莲赏金船停驶，而附近渔港的渔民也不敢大意，提前将船开回港边。渔民忧心越晚风浪越大，渔船碰撞毁损，特地多绑了好几条绳索来应应。强烈啊，17级以上哦，看到啊，银蓬蓬啊，两台船啊烧油烧油啊，船啊这么多拢接你拢去呗，啊有可能啦，把握好明仔载还佫加强。一圈一圈绕颈，将船只牢牢固定。只是周五上午，东部沿海各地依旧是晴朗好天气，宜兰乌石港仍有许多游客前来冲浪。沙滩上民众聚集戏水踏浪，而台东知名景点多良车站和鹿野高台也同样艳阳高照。不过暴风雨前的宁静可能直到周五。就怕民众不顾危险在岸边观浪，海巡人员提醒再提醒，强台逐渐逼近，威力不容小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